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何静。上一期呢，跟大家分享了一对情侣装修古宅，并意外发现其背后秘密的故事。无独有偶，在去年的11月份，也有一对情侣在 TikTok 上分享了他们在自己购置的旧宅里遭遇到的神秘事件。据他们在评论区提到，他们花了10年，终于攒够了资金，购置了这套房子。但是在去年的10月4号晚，他们听到在家外传来阵阵的诡异的叫声，仿佛是鹅又或者是狐狸的叫声。于是他们打开家门口的监控，在手机上实时查看，却意外地发现了门口有一个身影一闪而过。评论区则有眼尖的观众指出，那似乎是人的身影，嘱托博主千万不要出门。10月5号晚，他们决定走到门口一探究竟，所幸他没有遇到任何人或者是身影。此时博主的猫正懒洋洋地躺在家门口的地毯上。一位自称是鬼魂追随者的观众告诉博主，猫是个很好的警报，如果猫没有表现出任何异常，那么情况便尚属乐观。在家门口观望一会儿后，他们回到了家里，猫的反应似乎让博主松了一口气。然而诡异的事情才刚刚开始。11月19日，他们又上传了一段家外墙的监控录像，录像里充斥着怪异的叫声。这一次，网友们纷纷表示感到恐惧，有人劝说博主赶紧找一位通灵者前来查看。11月23日，他们通过在家外墙的监控，发现室内的灯时而点亮，时而熄灭。诡异的是，博主已经检查过门锁以及电灯开关，同时大量的网友表示，他们听到了类似“救我”离开的声音，似乎这里的一切都存在着不可言状的事物。但他们此时还只是偶尔出现，并没有表现出攻击性。就这样，博主又多次经历了数次类似于诡异声响和神秘影子。27日的晚上，他听到了门口的敲门声，这次他冲到门外，但依旧一无所获。网友们纷纷对他的行为表示担心，并劝导他不要随意开门，毕竟你永远不知道是什么会进入你的屋子。12月4日，博主表示为了安全，他已经将自己的伴侣和女儿送往其他城市，但他仍然留在这座诡异的房子里。当他来到院子里录制视频，抬头时却意外发现阁楼里有一个神秘的影子，似乎正在观望下来。他急忙拿着枪和手电筒冲向2楼，然而在现场仍然未能发现什么，那个影子已经消失。12月5号，他决定前往房子附近的荒地，希望能够有所发现和收获。在这里，他找到了一块标记着1943到1954的纪念碑，被荒草掩盖着。匪夷所思的是，眼尖的网友似乎发现有个身影正在盯着他。然而博主并没有注意到，随着镜头一转后，身影又消失了。从9号开始，他又听到了从浴室里传来奇怪的声音，他的屋子时不时会传出诡异的敲击声、撞击声，甚至铃铛的声音。他开始检查起这所房子。他首先从住宅的客屋开始检查，虽然屋子里并没有表现出异样，但是那诡异的影子依旧无处不在，仿佛在偷偷窥视着博主。此后，博主又多次来到了房屋外检查异常，但依旧一无所获。到了来年的1月26日，他再次翻看墙外的监控，这一次屋外的路灯在夜晚也频频闪烁，随后转为黑暗。此时，一道影子慢慢出现在路边的石栏后，似乎是躲在后面偷偷向屋内观察。对于网友的一些质疑，博主也发视频表示自己不会卖掉房子，他希望能够保全自己的财产，另一方面他也在这里工作和生活。28号，他再次观察到街上的路灯闪烁，于是走到院落里一探究竟。在屋外，那些动物移动或者尖叫发出的声音依旧阴魂不散。过了2天，他拿着一个收音机来到了屋子外的荒地附近，不断地进行调频，希望能够听到点什么。
一个网友评论说道，他在电波频道里似乎听到了这是哪，让我们来玩吧等字眼。Hello? Can you stop the beeping, please? 到了第2个月，某天他在监控里看到一个秋千自己晃荡了起来。奇怪的是，旁边那2个秋千却纹丝不动，所以不可能是被风吹拂起来，仿佛是有人坐在了那个上面摇晃了起来。2月13日，博主又一次在夜晚前往户外。恕我直言，在恐怖片里最早挂掉的一定是这种不怕死的人。果不其然，博主又一次遇到了神秘的东西，这一次是在一片漆黑的原野上，看到了一个看上去头上戴着防毒面具的黑影，博主又是落荒而逃。在此后的很长一段时间里，博主家中以及附近的诡异事件还在持续，包括家中时常响起陌生的脚步声，以及周围莫名其妙的出现大量鸟儿的尸体，还有秋千造成的自主摇晃。说实话，这个屋子里面真的是鬼片元素拉满，但是都还没有到对楼主造成进一步的伤害。3月10号，不怕死的楼主又出去探险了。这一次他去了宅地附近的小木屋，在录像当中，小木屋的窗户以诡异的节奏开合着，在博主接近后又一把把自己关上。博主揣着枪便闯了进去，发现里面什么都没有，只见里面的墙壁上画着一些诡异的涂鸦，其中有一句是这么写的：享受你的房子。13号，博主的家中又传来了异响，博主冲进房间一看，发现里面什么都没有，但是在视频的结尾，一扇门却缓缓地打开了。类似这样的神秘力量不胜枚举。3月19号，博主家里面的阁楼大门出现晃动的声音，似乎是有人在里面。可当他打开后，却发现里面空无一人。然而在评论区，有许多网友提到，视频中似乎有人在模仿他的声音。到了25号，他似乎在卧室的镜子里发现了什么神秘的东西，但又无法认清。网友纷纷劝他赶紧将镜子搬离卧室，尤其不要让镜子正对着自己的床。4月7日，他在家中安装了许多摄像头，这些摄像头录下了在他离开后家中发出来的诡异的声音。他回到家一看，却发现地上掉了一个铃铛。随后他又发现在架子上的吉他莫名其妙的自己倒在了地上，而楼梯的电灯则不断的开关闪烁。他向我们分享了家中之前的一个录像视频，只见他的女儿站在床中间，目光呆滞地盯着某个地方，显然有什么神秘的力量吸引了他的女儿，甚至让他失了魂魄。6月3号，博主和他前来帮忙的哥哥前往附近寻找线索。他们在房子的附近发现了一个鹿头，这个鹿头挂在草地的枝干上，显得十分的恐怖，似乎是有什么野蛮的力量将一个鹿头完整的割了下来，放置在草地上。6月15日，博主再一次在房子外拍了一个视频，视频中房子内的电灯不断的闪烁，仿佛里面有人操纵着开关。而当他回到屋内，一切又马上恢复了正常，就好像有什么东西正在观察他的一举一动，在他回来之前及时躲开掉。6月18日，博主带着他的狗来到户外，突然狗仿佛被什么吓到一样，站在原地一动不动，死盯着地面的某处。过了许久才又活动起来。回到屋子后，电灯又再次闪烁，这种现象似乎已经不再避开楼主，电灯已经当着楼主的面开始在闪烁了。第2天，博主告诉我们，他已经准备离开这里了。然而他又一次探寻了屋子的四周，一个网友说，他似乎在视频里3次听到了一个女人的声音，第一次说救命，第2次喘着气，好像在哭，然后第3次说请。6月29日，博主上传了一个诡异的视频。博主在当晚来到了上文中提到过的荡秋千处，却发现秋千再一次自己动了起来。博主向秋千呼喊，也没有得到任何回应。然而令人毛骨悚然的是，博主回到家中以后翻看了监控录像，却发现有一个体态穿着和他相似的女子站在秋千附近。随后他自己带着手机出现在了录像当中，尽管他在现场什么都没有看到，也没有录下来，但是监控录像却见证了这一切。在录像视频里，博主和另外一个女子站在画面当中对视良久，随后博主回到屋子里。8月2号，博主又上传了一段视频，在这段诡异的视频里，博主围绕着拍摄了他的屋子。
屋子的周围风吹拂起带着橙黄色的雾，透出了一种诡异的气氛。有网友评论说，在这个视频开始，当博主转身离开房子时，有一个人的影子就站在他的面前。抱歉，就算我看了很多遍，实在是看不出来人影，我觉得我应该换一个眼镜了。8月4号，博主提到屋子里的所有电源已经被切断，尽管电灯已经不再闪烁，但是那些门依旧会奇怪的自己开关打开。而到如今，这段不寻常的历险仍然在进行中。那么好，这边是视频的所有内容了。如果大家喜欢这视频内容的话，欢迎大家多多点头、收藏、评论、转发。我是何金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